的生活再也不会有惆怅。当你明白了这道理，你心情将会更开朗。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陈素芬，欢迎收看今仔日的草根菩提。阮今仔日的主角江明宗师兄，19岁的时阵，眼睛罹患了夜盲症，开始看不清楚。做兵的时阵，又因为光炮弹压伤颈椎，让他的双手触觉功能也变差。开始做工课了后，他的视力越来越恶化，被老板误会是偷懒，把他解雇。这对认份老实的明宗师兄来说，是身心的双重打击。在5年前，确定伊的目睭是因为遗传性的视神经衰退症，所以师兄开始看佛册、念佛经，想要找心灵的平静。到底他要怎样克服对黑暗的恐惧，找到自己幸福的光芒？今嘛，咱就赶紧来看江明宗师兄的故事。下来真的很陡，很陡，对，蛮陡。所以说，你刹车要一直刹，然后我视力问题就是会很慢，刹车都会一直滚。以前买那是碟刹的，都骑到有点刹车有点滚。开车，你绝对看不到自行车看到的景。所以说，真的有时候骑脚踏车在山上，那个意境真的是不同。然后骑车可以排除一些压力。下山的凉风这边吹，啊，你又可以看到，哎，这边景不错，可以停下来，那边喝个水，然后在那边欣赏这边哦，这边这个山哦，这个山景好漂亮，然后在那边欣赏一下，然后再又开始骑。不过现在眼睛没办法，也不能强求。我想说没关系，有去过，体会到就好了。啊，我们要从这边。马路没有红绿灯，你这样过看得到车吗？看不清楚，可是我看到完全觉得没有车子再过去。自己就觉得确定说没有车子了。现在停车格旁边，它都会有一些人乱丢一些东西，都是可以做回收的。哦，那不是，看错了。虽然我很支持他，但是就是安全上的问题。他出去哈，因为现在车又多，所以常常跟他提醒，为了自己的安全，也要顾及别人的安全。好，因为我们在走路当中，有时候因为别人看不出我们的眼睛有视障的问题，啊，所以不会说引起别人的注意。啊，除非说有一些举动比较缓慢啊，哈，才会有注意。那在走路当中，也是会有遇到很多问题啦，像有时候会因为眼睛不好嘛，平衡感也不好，有时候人多的时候难免会去碰到人家，也引起很多人的误会。所以眼睛方面的问题是跟视力好好的人是那个内心世界是没有办法去体会的。
但是他很坚定，就一路这样子坚持。有时候我在旁边听到一些对他有伤害的话，我会问他说：“你还继续做吗？”他说：“上人说做就对了。”所以他一直几乎没有停顿，每天都出去。这树叶，我以为是塑胶。做这个也是哦。哎。哦，没有看见。它在这边这样看不出来，对不对？哎，看不出来。要踢到才知道。要踢到才知道。哎，没有颜色踢到才知道。这种是因为白色所以看不太出来，还是都看不太出来？因为通常纸类纸类的地面反光我比较清楚。要有反光。对。啊，有的是塑胶的，那个是踢到的。做环保是我们每一个人其实都是应该做的，不是说哦我们是慈济人才做，不是。如果你不再注重的话，会延祸下一代。因为我曾经垃圾乱丢，那时候因为比较没有环保意识，就随便饮料喝一喝乱丢。我想说，我们小时候以前曾经做过这种事，想说我现在我现在趁着说我眼睛可以。赶快要做就赶快做，不要趁着说眼睛看不见的，你要做了什么都没办法做了。只是心里觉得说，跟那些环保菩萨比起来来讲说，真的是做的太少。只是说我能够做的只是这些而已。只是说，顺便在路上捡，也就是说，我用身教去来做个无声讲法给世人看说你们东西这样乱丢，破坏环境，人家在后面捡，那让他们心里感受说，我这样丢对不对？所以你捡，你不是说就是公公啊捡这样子？哎，就是越捡越高兴，就是有捡到心里就很高兴这样子。所以师兄，看你的方式都是先踢嘛，对不对？是，我都用踢的，然后踢的确定是纸的话，我就捡。如果说是很脏的卫生纸，真的不能捡的不能捡。那如果说心里看了以后，不，这么前面这么干净，只有一张卫生纸，我还是把它捡起来。像保利龙那方面还是要捡起来，因为那是万年不会腐烂的垃圾，那一定要捡起来。像如果说我们那些纸流进水沟的话，造成水沟堵塞，造成水灾，那个也是麻烦。可是我现在从几年前开始做的时候，我想到说，为什么环保菩萨每个人越做心情越快乐，就是这个原因。像有人说，我这样会不会得到福报啦？说，其实这跟福报这是没什么关系，就是只是说我们做这些只是让我们的环境更干净而已。因为眼睛的情况渐渐恶化，明宗师兄在30岁左右也失去了汽车修理的工作，接下来就是长期的失业。面对生活的困境，他一度陷入忧郁，走不出来。后来师兄开始看台爱台熟悉组织，在这些鼓励和支持，伊行入去环保站，决定要认真做环保。对迄个时阵开始，生活有了重心，心情嘛渐渐开朗起来。
从他没了工作以后哈，视力渐渐的恶化，到处去求职都碰壁嘛。那心灵上也是受到很大的创伤，也导致忧郁症。他曾经得过忧郁症，他的改变就是心境上比较开朗，他对整个大环境的看法是很正面的，所以我一定要支持他，因为人生还很长，虽然是很无常，但是他能够做多少算多少。他改变是从他本来他是可以，晚上还可以出去，也可以骑着摩托车出去，但是后来这几年视力就恶化了，我他就换了骑脚踏车，然后他骑脚踏车起先是去运动，这运动回来，然后就顺便就捡一些资源回收回来，所以在这一方面他的改变，他是整个人生就是，虽然他也没有办法说自己有一份工作可以养活自己，他就是有残障的补助，这方面让我就觉得很欣慰，他可以踏出去这样子，对社会上有多少做一点回馈这样子。你在旁边。好，来做平面一点哦。好。哦，来，你最近有去安怎无？无这个搭吼。啊。搭以外，佫有感觉安怎无？搭感觉有只较会酸酸啊。酸酸吼。一寡。我先甲你检查下。这嘛有遐感觉，有当时会迄个擦擦哈。它是那个色素性网膜症，就是我们俗称的夜盲症。那这种东西它是一种家族性遗传性的疾病，目前是没有什么办法可以治疗。它这个一般我们就是给它做一些支持性的治疗，给它那个干涉给它缓解掉。因为先天性的那个基因异常，造成说那个数目很少，所以它晚上视力会很差。白天是稍微看得到，但是也不是很好，而且它那种症状是说，他看东西视野比较窄，就好像从管子里面看东西一样。我觉得他还蛮乐观的啦。有的时候我们跟他聊的时候，他会觉得比较那个挫折感，但是我是觉得他还好，基本上都还算蛮乐观的。基本上这种病的话，其实是很古老的疾病，它是夜盲症，几千年来其实目前都还没有什么方法可以治疗。虽然他现在发明说什么晶片啊，那都还在实验阶段。所以把它应用到我们人的这个身上去，有时候还没有看到比较具体的成果出来。好，来，推点哈。好。明宗师兄失去视力是一个缓慢又沉重的过程，和一出生就看不见、从小接受训练的先天性视障者不一样，因为他曾经清楚看见过的世界，没想到眼前的景物却越变越模糊。10多年来，夜盲症让他的视力慢慢退化，连最平常的生活琐事也变成需要去克服的困难。明宗师兄的姐姐也跟他一样，都罹患了遗传性的眼疾，所以在家里最了解师兄处境的就是姐姐。走路平衡感也差，他常常因为在外面有光线回来，里面就是那个我们瞳孔是放的比别人慢嘛，所以要进来几分钟以后才慢慢的适应。但是他就是比较没有像我说，去比较那适应能力那么强。他回来会撞东撞西的，有时候我们2个还会撞在一起。圆大概也是可以看得
很远哦，就是模糊，完全是模糊的。镜也是模糊。对，我现在看你们两位的脸的五官，我是看不清楚，只是知道说有人坐在那边，有2个人坐在那边。如果很近看，近看非常靠近看，非常近看都会比较清楚。师兄的情形也是这样子吗？对，然后我是最近视神经带又出了一些问题，说看东西会比较会飘这样子。我曾经也有过这样子，所以我常常提醒他。突然间看一看，突然间这个物体会飘不见，然后或者说看到这东西，然后脑里面他那时候他解读不出来，都去撞到这样子。我们这个跟脑部的眼睛跟脑是相系的，就是一样同一个体系。精神越不好，眼睛越模糊。所以东西会好像本来看到，然后会突然。对，像我要剪的时候，突然间我是觉得好像是回收，然后可是我的意识里面它传出来可能不是。那另外就是有的时候会2个意识，然后我就提看好。有些如果说觉得是歪歪曲曲的，我第2个感觉可能是卫生纸那样子，我就会感觉到。如果说好像是纸类这样子，那应该是纸，因为我2只手都已经没有触觉了，所以说我汽车业才没办法做，才被老板这边说我的技术差怎么样？没有触觉。没有这样摸也没有，我这样子摸不出来，像手机上面的那个。它有那个1刻度那个我都摸不出来，大部分都是凭感觉。双眼就快要看不见，双手也几乎失去了触觉。现在的师兄，大部分的时间只能依靠感觉、过去的经验和记忆来独自摸索环境。平常除了努力做环保，师兄最常做的事情，就是待在房间里听电视，把上人的法语默默地记在脑海里。那你知我开家伙，我现在看你的电话跳舞啊。这已经啦吼，我这里烦恼。像我说这样子直接要摸的，这1、2、3嘛，我26就26，然后他就26这样子，我就背起来这样子。通常都是手电搭一台。南无阿弥陀佛，耶多他切多耶多得阿度婆毗阿尼尼多悉当婆毗阿尼尼多毗格雷得阿尼多毗格雷多毗格雷多切切那。按照以前阿弥陀佛经整部都背得起来，不过现在一段一段会渐渐的不见，然后我就开始听上人法，我就想就是回归童真，就是好了，忘记就忘记了。那现在还记得的就是这些香赞啊。然后我们就是阿弥陀经啊，就是或者大悲咒这样子。以前我都看着我师父讲什么，都把它记下来。就这本。对。那师父讲我让他记开啊。就是那时候看大爱台的时候。对呀，我那时候做，可是现在我要看我都看不见了。37朵苹果的我都把师父那个记起来啊。什么3块啦，块块、坏块、现块的书，我拢记的。四无量心。哎呀，四无量心诸必须写。眼睛看还可以这样子写字，那时候的，大概在3年前吗？2年前。这2年就差很多，就对了。哎，现在你要叫我这边写都没办法，因为会飘。因为我这边就写师父讲很多的法。其实像师父讲的剑就是刀啊，力就是路啊。上面讲声音就是好像个志祥妈妈在旁边给你盯嘛这样子，都爱多用心嘛。
好像吃小妈妈在旁边跟你讲话那样子。你知道少年长什么样子吗？这不知道，看不清楚，看不清楚。我知道有个出家人像在那个，就是他没办法看得清楚，就是声音的听声音。哎，对，有时候看那影子那样子，最主要是要用听的，然后一边去感受去感受这些佛法，就是师公要有心感受啊，要护法莫听入心啊。环保站的小宝师姑，知影民众师兄的目睭无好，对伊特别照顾。每一天早起，师兄来捡完回收以后，都会去师姑因兜食中昼。师姑甲民众师兄当作是家己的人，常常甲伊分享做环保的好处，甲做好代志的观念，希望会当启发民众师兄的正向力量。即摆若有纸吼，不好叫钱呢。我说那个环保是那个本分事啊，他有听进去了，所以说他就会说持续不断的，无论下雨天啊，还是大热天，他还是一有出来，他就是一直在做环保这个区块就是看到路上有他就捡这样。是你亲人眼睛还能看得到的时候呢，我们就是要赶快加紧脚步，要赶快做了以后就再想吧，现在是把握当下就对了。那个调皮，像我听到一句话，我看花，花自开花；我看树，树自婆娑。我揽尽，树自进来。我自在人间。我听这句话，奇怪，对，这样真的是要看开很多。像花，它开了，一下子又谢了，这个景已经过去了。你再去留恋这个花多漂亮也没有用，因为花就已经谢掉了。民众师兄的视力只剩下0.1，伊讲目睭无好是一世人的业障，所以佫该拍拼去做好代志。即马师兄都产存一个做环保的公务人员，每一天早起7点半就准时出门，看到伊的脚踏车沿路伫捡回收。伊甲阮讲，其实目睭愈无好，愈应该行出去。虽然无法度产存大家做甲遮尔济，但是真珍惜会当付出的机会。做环保，伊是愈做愈欢喜哦。草根菩提真感恩大家今仔日的收看，期待后一届有更加侪精彩的故事，会当甲大家斗阵来分享。草根菩提，我们下次见。